哥，你这是抱枕吗？对呀，你想睡吗？就算汉堡，我请你。好，这有多大呀？直径40，这个你平时要卖多少钱呀？ 288，可能平时也不怎么买。哥，你这是怎么做的呀？一丢丢草莓芝麻出来的小心思，都给你搞几片先，这要放几份肉饼呀？就都给你，少摆不下，好吧？我今天心想我再送你一心一意嘛，放不下了。放得下，放得下，塞满你的心，先撒酱了啊！好呢。不要误会，只是为了它好看一点。那你给我来一件红的啊！沿着这个纹路摆的吧，有预谋的。我合作有这么多巧合，只有我和你不合。你来点东西，这次不会给你摆爱心了吧？送你的那个会在中间，是电影院。我家洋葱也是，那有什么是不甜的吗？这是我呀，偷不得就是来了。我。